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2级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2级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2级考试。HSK 2级听力考试分4部分，共35题。请大家注意，听力考试现在开始。第一部分，一共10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我们家有3个人。我们家有3个人。我每天坐公共汽车去上班。我每天坐公共汽车去上班。现在开始第一题。1. 我看见小猫了，它在那儿。我看见小猫了，它在那儿。2. 你的字写得真漂亮。你的字写得真漂亮。3. 再见，路上慢点儿。再见，路上慢点儿。4. 来，坐下喝杯水吧。来，坐下喝杯水吧。5. 别看电视了，明天要考试呢。别看电视了，明天要考试呢。6. 打篮球的那个人是我哥哥。打篮球的那个人是我哥哥。7. 你要哪个？左边的？你要哪个？左边的？ 8. 我开车来的，我送你。我开车来的，我送你。9. 先生，桌子上的手机是您的吗？先生，桌子上的手机是您的吗？10. 他正在睡觉。他正在睡觉。第2部分，一共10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你喜欢什么运动？我最喜欢踢足球。你喜欢什么运动？我最喜欢踢足球。现在开始第11到15题。
11、你怎么没洗衣服？中午去游泳了，我现在就去洗。11、你怎么没洗衣服？中午去游泳了，我现在就去洗。12、喂，你下班了吗？我还有点工作没做完，你等我一下。12、喂，你下班了吗？我还有点工作没做完，你等我一下。13、老师，这个我知道。好，你来给大家介绍介绍。13、老师，这个我知道。好，你来给大家介绍介绍。14、东西都买好了吗？牛奶还没买。14、东西都买好了吗？牛奶还没买。15、你怎么不高兴？天阴了，爸爸说会下雨，不让我出去玩儿。15、你怎么不高兴？天阴了，爸爸说会下雨，不让我出去玩儿。现在开始第16到20题。16、服务员，你们饭店什么菜最好吃？我们店的鱼不错。16、服务员，你们饭店什么菜最好吃？我们店的鱼不错。17、我们到哪儿了？看，在这儿，再走几分钟就到了。17、我们到哪儿了？看，在这儿，再走几分钟就到了。18、你女儿唱得真好听。谢谢，她喜欢唱歌。18、你女儿唱得真好听。谢谢，她喜欢唱歌。19、眼睛怎么了？看电脑时间长了，有点累。19、眼睛怎么了？看电脑时间长了，有点累。20、你有50块钱吗？
等一下，我找找。 20、你有50块钱吗？等一下，我找找。第3部分，一共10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小王，这里有几个杯子，哪个是你的？左边那个红色的是我的。小王的杯子是什么颜色的？小王，这里有几个杯子，哪个是你的？左边那个红色的是我的。小王的杯子是什么颜色的？现在开始第21题。21，你姐姐呢？叫她来吃西瓜。他在房间里看报纸，我去叫他。姐姐在做什么？21，你姐姐呢？叫她来吃西瓜。他在房间里看报纸，我去叫他。姐姐在做什么？22，这次考试你准备的怎么样了？我觉得没问题了。女的是什么意思？22，这次考试你准备的怎么样了？我觉得没问题了。女的是什么意思？23，为什么你孩子的名字叫乐乐？因为我希望他能快快乐乐的。男的希望孩子怎么样？23，为什么你孩子的名字叫乐乐？因为我希望他能快快乐乐的。男的希望孩子怎么样？24，你认识那个女医生？是，上次我生病，就是她给我看的。他们在说谁？24，你认识那个女医生？是，上次我生病，就是她给我看的。他们在说谁？25，早上怎么没见你出来跑步？我起晚了，就没去。男的为什么没去跑步？25，早上怎么没见你出来跑步？我起晚了，就没去。男的为什么没去跑步？26，
给你妹妹打个电话，让她早点回家。打过了，她说买完东西就回来。妹妹最可能在哪儿？26。给你妹妹打个电话，让她早点回家。打过了，她说买完东西就回来。妹妹最可能在哪儿？27。这是你的铅笔吗？是的，你在哪儿找到的？女的找到了什么？27。这是你的铅笔吗？是的，你在哪儿找到的？女的找到了什么？28。明天上午去北京的火车票还有吗？上午的卖完了，下午的可以吗？男的想买哪天的票？28。明天上午去北京的火车票还有吗？上午的卖完了，下午的可以吗？男的想买哪天的票？29。听说中国有100多个姓。比这多多了。百家姓这本书里就有500多个。那本书里有多少个姓？29。听说中国有100多个姓。比这多多了。百家姓这本书里就有500多个。那本书里有多少个姓？30。你昨天下午去看电影了？没有，我去咖啡馆见朋友了。女的昨天下午去哪儿了？30。你昨天下午去看电影了？没有，我去咖啡馆见朋友了。女的昨天下午去哪儿了第4部分，一共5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请在这儿写您的名字。是这儿吗？不是，是这儿。好，谢谢。男的要写什么？请在这儿写您的名字。是这儿吗？不是，是这儿。好，谢谢。男的要写什么？现在开始第31题。31。你去上汉字课了吗？去了，这个课
非常有意思。听课的人多不多？不少，有37人呢。女的觉得汉字课怎么样？31，你去上汉字课了吗？去了，这个课非常有意思。听课的人多不多？不少，有37人呢。女的觉得汉字课怎么样？32，晚上吃什么？我都可以。你想吃什么？面条怎么样？好，那我们就去学校旁边那家面馆吧。他们晚饭吃什么？32，晚上吃什么？我都可以。你想吃什么？面条怎么样？好，那我们就去学校旁边那家面馆吧。他们晚饭吃什么？33，你什么时候生日？ 6月2号。那再有2天，不就是你的生日了？是，很快我就18岁了。女的哪天生日？33，你什么时候生日？ 6月2号。那再有2天，不就是你的生日了？是，很快我就18岁了。女的哪天生日？34，老王，中午有个叫李天的打电话找你。李天，他是我大学同学。他说找我什么事了吗？没有，他让你给他回个电话。好，我知道了，谢谢。谁给男的打电话了？34，老王，中午有个叫李天的打电话找你。李天，他是我大学同学。他说找我什么事了吗？没有，他让你给他回个电话。好，我知道了，谢谢。谁给男的打电话了？35，现在几点了3点多，怎么了？我要去机场了。高小姐的飞机5点到。那你快去吧。高小姐怎么来？35，现在几点了3点多，怎么了？我要去机场了。高小姐的飞机5点到。那你快去吧。高小姐怎么来听力考试现在结束。